差不多有十分之一的国土面积是喀斯特地区，尤其是在贵州呢，喀斯特面积占了整个贵州面积的73%。但问题是，喀斯特地区呢，它存不住水，所有的水的话呢，经过这个喀斯特表面呢，会被直接流到这个地下溶洞，以及流到这个低洼处。水不够怎么办？地里面水不给我们扔太多了嘛？我们这些人太多了。一楼就可以了。没钱了，你在店里找不到活干，你要生活啊，是不是？你不打工怎么为了怎么有生活？像我们出去一家出去又有小孩。反正这个就是祖传的嘛，只要是我们家少数民族的，他都会做。现在也有很多女孩子不会做了，因为他们刚读书出来就跑到外面去打工，所以他们都不会做了。所以我们也很担心，就怕我们的这个传承会丢掉了，有危机。很多亿年以前，贵州还是一片海洋。随着这个地壳的隆起呢，逐渐的，贵州呢成为了陆地。碳酸盐呢在海水里边沉积下来，就变成了我们今天在陆地上看到的这些石头。好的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那我们可不可以录音你的声音？可能啊，对，我们如果你看，像农村的鱼子，就是像贵州所处的这个地理环境，它又是降水很丰富的地区，就看起来很矛盾。主要是还是这个地质的问题，它就是下渗比较严重。因为在喀斯特地区，所以说它的水资源它是分两层系统，就是说地上有一层水系统，地下还有一个水系统。它的地表径流并不是很多。现在来说的话呢，喀斯特地区呢，它面临很多环境上的挑战。直到今天为止呢，因为贵州特别的贫困，所以说在农村粮食呢还是一个很重要的收入来源，因此这个繁重的这个农作物的这个耕种呢，是对环境是有一定的影响，而且这种影响呢是不可离的。
在贵州的话呢，我们的生态移民每年是有上百万的人要移出去。喀斯特地区呢，很多的村寨呢，到今天为止还存在非常大的这个用水的困难，那就是说靠天吃饭。如果说今年，这个雨水比较多，那么收成可能就会好。如果说没有雨水的话呢，天干的话呢，甚至会绝收，对他们来说是非常大的一个挑战。我们这个人口生育呢是鼓励生育的，特别是在50年代、60年代甚至70年代早期，这样的话呢，大量的人口生存呢，在中国当时的这个情况之下呢，它的粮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。因此呢，我们传统的多元化的这个食物结构呢，变成了单一的玉米水稻的这样一种大规模的简单的追求产量。因此呢，和环境的关系呢就会产生很大的矛盾。他们就靠平常原来的那种粗放式的耕作，他们是达不到这种经济收入，也达不到这种就是给孩子提供这种教育资源的。有很多人搬过去了，政府给他们出钱建了房子，然后让他们搬过去了，他们甚至偷偷的又搬回来了，搬回原来的老家。像他们的长期以来几百年几千年都生活在那里，你让他们搬，他们从感情上还有他们的现在的生活技能上，他们都达不到那种要求。他们离了农村，离了他们的田地，离了他们的农耕，他们可能觉得自己没有办法在那里生活。虽然是在城市里打工，但是他们可能是做那种农民工，就是建筑方面的建筑工人，一个生活成本、教育成本都是很高的。贵州你知道有很多的少数民族，这些少数民族呢都是世居在贵州的这些土地上的，因此千百年来呢他们就是这样的生活，一代一代的话呢也很合适适应这个喀斯特地区的这种生活方式。据说在中国哪怕是经济发展到今天是比较快的现在的时候，他们要融入到现代社会，要到大城市里面去生活，也是一件不容易的事情。我们老了喂这个羊呢是养牢的，一般都是卖羊啊，支持啊，读书啊，牛要吃，羊要吃，人要吃，如果水搞不到。水不够的问题嘛，就是挑起桶起的手，等他舀，又等着我舀，又踩到我舀，又踩到我担起来。水，主要的是生活不好啊，水嘛不得没有去。一天两桶不够用，要喂猪，也是牛啦，喂牛。
现在们也不喂牛啦，喂马，喂马们也不水干们。就是讲的是，赶到河里面吃呢，都养得到了，养得到们他，他娃孩子读书。我家有六个，有三个女儿，一个儿子。给他读着初中，他读到初三们不读了，给他去打工都可以了，没钱的呗。现在学生还花不了多少钱，要以后稍微大一点，他在这些读还可以不用，在外面城市里面读，你还有房租费啊，什么生活费啊，哎，一样加起来一年还是两万块钱。都还没回来，回家来也没得钱的嘛，自己老好，只想打工，找不到打工的了，都不愿意养喂猪了，就是找不到去打工，找不到钱。是吗？哎呀，不用了。哎。这个吃吗？哦。可以吃。我呀，小的时候我一直就说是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价值，每个人都有一个梦想，自己的梦想。我当初我也想报答我的祖国去参军。村子里面的话机会少一些，收废品也非常辛苦。我现在在珍峰，去年，修房，自己买了地基修房，也有自己的商品房。觉得外面有空间可以发展，就辞掉村主任到外面来，现在在我们县城里面搞了一个销售公司，汽车销售公司。创业要钱没钱，要精力没精力，精都缺，就是很痛苦的。跟之前相比的话，这个现在做起事情更容易一些。我家孩子3岁，刚3岁，一个女孩。我们能给他提供的条件，尽力为他提供更最好的条件。就是长脚苗，我们带的就是这个，对，我们穿的衣服，我们苗族穿的就是这个梳子嘛，就是这个带着一边衣服，就是这样穿的。我最怕失传的就是我这个手艺，其他的失传不了的，就是这个手艺嘛，就往下滴，没有忍住了。你妈妈生的女儿的时候，就跟女儿说这个是外婆做的。我们的外婆以前她的手工很好，大家要坚持做，不然的话手工干不了外婆的话，别人会笑的。我一着急，没有办法呀。我着急没有用，但是我着急嘛，我就没有办法。出去打工
有的不识字的跟我一样的，他们得不到轻松的活路，他们都是做那个建筑活路，那个就很累的。我们女人做的应该是要做那个手上活路。了解了哪些故事吗？可以很快给我介绍一下。这些，说的话因为太长了，一会儿也说不完。如果你只说一节，那也说不完整。而且我们苗族的文化用苗话来说的话会非常的有意思，但是你用汉语来翻译的话，会非常的麻烦，而且它的意思也不够明确。就是那种文化，就像一些英语，那也是中文也翻译不过来它的那个韵味。我们这些苗族的文化里面没有文字记载，我们要通过把每一个媒介事要通过变化成故事，然后老人很老的老人就会传，小的时候老人就会说给自己的孙女儿孙子听，然后每代传给每代，都是说什么土地孕育人类，这些都会说成一串串的故事。但是我们因为小时候就上学了嘛，就很少有人去听那些了。我现在也玩手机这些了，都很少去和老人说天说地这样了，所以这些也很少记下来了。以前种，现在都来县城务工了，就是打工了。现在也没有什么老人，我爸和我妈都在这待在县这里打工了嘛。哎，我又读书，所以家里面没有什么公公啊、爷爷什么的，所以，还有没有公公啊、有奶奶的，所以就没有种田。贵州的喀斯特环境和很多东西呢都有关联，我觉得从贵州的整个省来说呢，它都应该注重这三个方面，一个就是环境保护，第二个呢就是要适当的经济发展方式，第三一个呢我们还要特别注重传统文化的这个作用。因此如果说把这三个都能够结合在一起呢，我相信贵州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潜力的这样一个地区。放羊的那么都是有点钱，有点钱他不是还要搞生活。我也想报答我的祖国，去参军，结果梦想实现了。要是水够，我就回家乡就把这些手艺传给更多人了。
我你们来这水好不好啊？可来不可来啊？这样。哦哟，困难嘛，那不困难嘛，哪里有哪些不困难？看来又和着老人家聊了。嗯，哈哈哈哈哈。